了解，就是曾经有罹患血癌，然后有受过捐赠这样，然后在那个罹患血癌的过程，就是看他头发都掉光啊，然后就是在隔离室里面，然后感觉就很无助。那时候我想要帮忙什么，就是一点都没有办法使上力这样。当年的爱莫能助，如今谢尚林挽起衣袖，完成造血干细胞验血建档。而他吴乔瑜这一刻可是等了三年。之前是因为怀孕的关系，所以迟迟还没有这个机会可以来捐档。那今天就是把身体调好了，然后也想说利用这个机会，然后可以来抢救生命。李思伟从慈青同学晋升为二宝妈，体重终于超过了40公斤，成功建档。我现在体重应该就足够了，因为生完两个小孩，其实那个体重是幅度是变化蛮大的。那就想说，那就尽量吃，然后身体调好，然后就是可以再就是可以去做这个建档的活动。兄弟党把握机会，好事同行，还巧遇高中同学。我来的时候又刚好遇到高中同学，觉得还蛮有趣的，因为难得可以做好事的时候可以相遇。39人为慈济骨髓资料库增添抢救生命的机会，慈济志工也持续穿梭街头，寻找那10万分之1配对成功的可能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吴淑玉、杨三中、陈敏雄、宜兰报道。